各位人好，我是老朋友全真，欢迎来到全真解说。继续大家送上的是街霸国际局，有一批韩国一瞬千级啊，对两批老黑，被打一个浮空啊，火闸啊，你也投诉，你怕不怕？啊，跟波尼下钻起来，螺旋腿啊，起身打逆向，漂亮，低点跌进来啊，欢迎来到捏的国度，倒地。啊，连续穿，对方想踩头，哎，摸到了，到底是谁摸谁顶？火闸，哎呀，这个心法，看来一堂课学不会啊，多开几堂课。啊，对方的脑容量确实不容乐观，怎么教都教不会。来，啊，神僧的话，金蝉脱壳啊，再来，穿左右穿，离不透来。再来，完了，啊，这边是穿低点，啊，点头，再来，啊，那警察防神僧的话确实比较难啊，确实比较难，尤其是在倒地起身的一瞬间，经常容易被制裁，完了，啊，这把老黑玩的有点大啊，啊，神僧确实灌输心法的时候，这个口号特别啊。非常的特别，要听懂的话必须要学会一门外语，完了，不然就是鸡同鸭讲，一个船直接船晕啊，丢进来还要高点穿，连续折啊，中手摸一下再折，离不透来死，直接捏啊，看一下第二局啊，那对方其实不太适应神圣的这种打法，主要是不会防逆向，好，一个中腿牵制到板边，对方也是比较害怕啊。那其实还有一招，倒，轻康，压到板边，好，铁头功近身。不要看他很慢啊，其实他在空中位移到地下的那一下，精确打击，很快，对方只能洗尽旧路。哎，大火头什么鬼？啊，起身直接烧。啊，反正让你看一看神僧的十八般武艺。啊，神僧很飘。啊，韩国的选手可能对上神僧的这种对策不多啊，大部分是其他角色。就国内玩那个神僧的人还是蛮多的，至少有三四五个啊，光我知道就四五个，以十六强为代表。其次的话，晨晨哥啊，神僧还有这个老黑。老鼠啊，都是一流的玩家啊，油炸孩点一下顺位落啊，火炸心法传授起来，一波再捏啊，清康根本动不了，对方真的是想跑也跑不了，火炸啊，摸顶啊，神僧试图无缝压制啊，对方只要一直处于硬直状态，那对方就有恃无恐的来压制，机会啊，一个轻缩，这个太难，防不胜防。啊，我们看新的一局，啊，依旧是警察，没有换人的意思，找不到对策，找不到对策的话确实很难。那有时候为什么有这么多的角色？你光选一个角色，确实。让自己的心理处于比较被动的状态，啊，火闸，大火头，啊，大火接小火，知道你要动，啊，铁头功，那这个距离刚刚好，啊，暂时铁头功，头一请，很难，确实难啊，确实难，啊，逼在角落，那都是一样的。如果说神僧换作被逼在角落的是神僧。他也比较被动，如果对方一直用那个螳螂腿啊，啊，一直用螳螂腿的话，他也比较被动，出不来，啊，都不能动的。你看，啊，都一样啊，都一样，反正就是看谁赖到最后啊。好，捏头，文学大师，慢慢向你靠近，其实心慌的一腿。好，点头，一个圆规站桩输出，啊，中腿牵制，点一下。再来，再来，
开始误会漂亮，双方开始了距离上的这种把控，那谁先发动谁先吃亏。啊，来到决胜局啊，走，我们看一下神僧怎么来对策。啊，金身来了，钻起来，最后一下中腿打晕。啊，再捏，一波，再投，金身再丢。啊，那这个没办法，轻腿，轻腿缩，三二血。哦呦，一个火闸，帅气。啊，那对方没有办法，被牵制的真的是实在受不了了，换成一个白人。啊，投技红丝带，手捏四喜丸子，啊，吐奶，想过我神僧这一关，你问过我头上的铁环，头上的彩绘没有？你问过我手上的铁环没有？啊，这些年都没有问过，你怎么能过我这一关？啊，一绝捏头，文绝大师，岂是浪得虚名？对方用波牵制啊，进也进不来，哎，晚了，还有机会，还有机会，哇，顺位跳，跟随，三二血，啊，试图伸一只手，对方如果说刚才一个升龙啊，就完了，但是没有升龙啊，事与愿违。其实刚才白人应该升个龙的，走，好，缩一下，一个铁头功，啊，缩走。捏头，远距离输出最致命。啊，现在这个其实这个距离对于神僧来说很不利。落地，对方是没有什么破绽啊。那白人的旋风腿落地的话，基本上没有破绽。啊，神僧要控制好身位，那对方也是在想办法接近神僧。好，赶紧拉开位移。嗯，不要让他过来就可以了。好，两个后仰漂亮，完了，再见。一二三四，打晕了，飘。啊，这没办法。啊，真的被捏的受不了，换成个龙的话，看上去还是有点机会。好，捏头，秒刀落地，反身一个跳。那这是对策，一定要拉开距离。打晕，近身，丢。啊，火闸，捏一波啊！其实白人还是有机会啊，缩过来，你离他又近了一步，倒地，机会，压个硬直啊，偷个下盘，哎，一个抱头摔啊，那机会不大啊，丢死，这个真没办法，真的没办法。好的，大家喜欢全解说，请点个关注，感谢收看，下期再会。